在新加坡西北部的尾端，不见高楼大厦林立，这是一块仿佛落在城市发展后头的土地。My kampong is very, very near to the track. We can even see the train pass by every day. 30多间木材厂一起搬在顺内高度，我们就来到这个空地咯。我花了将近20年培植黄金榆树。1930年代，克兰芝荒野一片，茂密的红树林覆盖。克兰芝海边曾经有多个马来甘榜，现在只遗留一座当年的地标。This building behind me is since 1950s, served as a resort and later converted into Kranji Police Post in 1970s. And next to it is where my old kampong, where my grandmothers and all the pioneers stay during the early 1940s. 一条克兰芝河汇集了双溪秉祥、双溪港角和双溪登嘉3条水流。这里有一条铁路通往布兰火车站。克兰芝和马来亚仅一水之隔。Before 1965, there's no passport. Singapore was part of Malaysia. That's when my kampong people, they used to go JB, Johor Bahru. They crossed over to Johor Bahru using sampan. So the life was quite interesting during those days lah. 从绿水旁来到铁路边，二战后马来甘榜往内移 ，Rosna 的家就紧挨着铁路。淳朴的甘榜生活是2、3代人的共同记忆。1963年，新加坡开国总理李光耀曾经到访甘榜苏劳，受到 Rosna 父亲和村民的接待。Rosna 的父亲是显壳石油公司的司机，也是甘榜苏劳的村长。After independence in 1965, my father was appointed to take care of the welfare of the Kampong Kranji people. He has taken initiative to request a lot of facilities, water supplies, electrical supplies, public toilet, and my father requests to build a mosque, a small mosque to serve the whole Kranji area. Rosna 的家族在1970年代中期，因政府征用甘榜的土地重新发展，搬进了马西岭祖屋区。Rosna 的堂弟 Nasri 近年来积极整理老家甘榜的资料，希望把他们的回忆留给后代。We are along Kranji Road, and further down you have the Straits of Johor at the end of the road, and when you go further up, you have the Turf Club, as well as the Kranji MRT station. 从克兰芝地铁站遥望 Rosna 的甘榜老家原址，现已成为污水处理厂毗邻新生水厂。克兰芝的这个坟场，也许是见证甘榜生活的最后遗迹。Some of the graves have been taken up by the government because they want to make the Kranji Road wider. But there are further graves inside that are untouched. Some of these graves are not labelled. People still go to the graves to clean the graves from time to time. 1942年2月8号，13000名日军夜里突袭，从克兰芝海边侵入新加坡。这座百年古庙的神明，据说在日军侵入时，曾指示克兰芝的村民远离海边，逃向新加坡内地。许多信徒因此躲过劫难。
哦，迄个是伫河白浪的代志，因为阮人七祭庙是伫庄爱加入河白浪。迄阵啊，伊个日本拍来新加坡的时阵，伊个官邸讲有出机交代河白浪的村民走入莫走出，咱其中有一个弟子吼，伊就毋知安怎要走出去，结果无转来。七寨庙原址在双溪家猪的火柴厂，那是一个华人村落，村民祖籍福建安溪，这儿就是火柴厂的入口。七寨庙建于1930年代，因政府发展克兰芝需征用土地，不得已迁庙。1978年搬到克兰芝环路的临时庙宇，在这儿度过40多年。让地给工业发展的还有建于1940年代的龙泉庙。它原本坐落在克兰芝大道，但也受到征地影响。1986年，两座临时庙宇办了盛大的火路仪式，将神明迁入新庙，七寨、龙泉两座庙合二为一。经历战火搬迁沧桑的古庙，在克兰芝工业区悠悠度过36年，而今再度面临困境。庙土地30年租用期已经届满，今年年尾迁庙是一个大限。希望是讲有能保留啦，因为一句若是讲爱搬庙是无安尼简单啦。时间过倒，阮人无变找到一个理想的地方来搁起一间庙嘛。我也讲你的生日一来敬我，你就保庇，桂林真正多，小林上归，平平安安。这是克兰芝的心脏区域，占地16平方公里的双溪家猪工业区。时光仿佛停滞在1980年代，地铁行经的这段路线，入眼不少陈旧破落的厂房，与现代化的新加坡格格不入。这里有本地老字号的锯木厂。依然吱吱作响的上世纪老旧机器，双溪家猪工业区曾经的辉煌象征，而今已成为克兰芝的最后风景。坐在轮椅上的是成兴锯木厂的创办人蔡求破。他20岁南来新加坡，白手起家。93岁的老人已经把1964年创办的锯木厂交给了子女。当年我们的锯木厂是坐落在双溪家猪对面的雾兰路，我们的工厂刚好是在一个小山坡上，所以望过来这里是一片的塑胶园。1970年代，政府将双溪家猪定位为木材业中心，这样一些木材厂商都要搬迁到这里了。当初因为是一个新的工业区嘛，所以我们算是第一批进来的。木材业最兴盛的时代应该是在60年代、70年代，因为我们有优良的港口嘛，所以当时马来西亚的树桐都是出口进来新加坡，在这边制成木板再出口，所以那个时候木材业在新加坡算是黄金时期。原是荒地的克兰芝，1970年代开始发展工业。
克兰芝河口建起水坝，形成克兰芝蓄水池。一条堤岸公路跨过蓄水池，把克兰芝和林措港衔接起来，工业厂房随之出现。1978年，政府大力发展双溪加诸工业区。新松林火炬厂从市区搬迁过来。很多板厂都一起搬过来，那时应该是有30多间的板厂，所以变成是一个很热闹的工业区。新松林原址在塞阿威路，最初叫松林。林恩宽1948年买下锯木厂，改名新松林。林恩宽已经过世，妻子也已白发苍苍。这是我们家的国古董，今年已经100岁了。从小跟着父母经营锯木业的林家子女，人生也过了一大半。我们有5个姐妹，她是排老4，我老3，这个老5，她是排第10。过去数十年，工厂也是他们的家。这个家如今面临残酷的去留选择。感到很遗憾，真的是感到很遗憾。如果真的是没有办法了，就是退休哦。如果可以做，是最好的。我们早期是锯马来西亚的树桐，到后来马来西亚规划成树桐不可以进口，所以我们就转变哦。转变后来，我们有个时期是锯印尼进口的木，那个叫文当哦，也是锯了差不多4、5年，也是被禁止，就跟着环境在变。到后来我们就改成新加坡路边的树。老实讲，板厂到现在是不是很赚钱的东西？就是我们从我父亲的手接下来，我们就是一直这样做下去。就是说，我们有的工作，有的吃，有的住，就是很满足了。继克兰芝地铁站在1996年开通后，双溪加诸工业区在2030年也将有地铁站。政府已宣布，双溪加诸将发展成为新加坡首个工业生态区，推动原有工业转型。现有厂家可选择迁往工业大厦或租用新的地段发展。这块空地在80年代我们都放满了树桐，当时可以说是全盛时期啦。因为那个要搬迁了嘛，所以我们就尽量少进货。我们是有定了一个单位，不过因为那个是一个多层厂房，只能够走一步看一步了，是这样吗？对面就是杰里西让我们锯木厂搬过来这边的，它楼下是给我们锯木厂用的。我们现在是考虑，其实很不适合我们，因为我们的是重型的，那些货我们很难搬进去，所以不是很方便。我父亲的手一直做到今天，在我们的手上就变成夕阳工业，走到末路，走到要收了，就是说很可惜，一个遗憾。80岁的花圃主人麦全安，每天早晚都会到这里来运动和拍照。过去25年来，他在这绿水边拍了无数个日出、日落的美景。2022年7月31号，他在这里拍下最后一个日出后，从此告别克兰芝。那个土地区告诉我要搬了，他们说他们需要用到这块地，他们要把我这块地割成4片，然后再重新租给别人。
麦全安的花圃在凉州路，离蓄水池只是几分钟的车程。他以种植胡姬花起家，在园艺界闯出名堂。当年我种胡姬花，给我爸爸讲了我一句话，他说：“有人买呢是花，没有人买呢，你种的是草。”我说不要紧了，爸爸，我喜欢就好了。麦全安1997年在这个花圃落脚，20年的土地租约于2016年期满，曾获3次延期，今年7月是最后期限。我对面隔壁一个老伯伯，他在养猪，我在这边，他也是被赶，他就整天在那边喊啊喊啊喊啊，3个月他就死了，脑充血。那我看到这样，我在想，如果我也学他这样喊啊喊啊喊啊，我也要很3个月就走了。多年种植胡姬花的经验，让麦全安找到了奥秘，成功培育出特殊的黄金语树。很多人都想突破这个点，不过都没有耐心去找。我花了将近20年，我才突破怎样培植它。这个黄金语树，它是因为它是缺少了一个基因，那么一开始萌芽它就死掉了，枯掉了，因为它是很软弱的。很多人即使拿到它的种，它也是一直死，一直死，所以他们很多人都放弃。我100粒种子可能只是收不到3颗到5颗。人家问我说：“为什么你卖的这样贵？”我说：“我这个100颗只是种2颗到5颗之间的。”我觉得很可惜，就是说，一旦我退出这个行业，也没有人能够接受。过去25年，麦全安以花圃为家。他的5个孩子都已经成家立业，晚年住在自己建造的房子里，陪伴他的是几个毛小孩。冰冰，鸭子，呢個好有人性嘅，10年同我一齊。看，这间就是我的屋子了。哎呀，但是就是我都80岁了，难道还要再去找一个地方来做吗？不要了啦。这些都是那天吹大风倒的，很多东西都倒，那边也倒了几棵。我们这个园就是一直做，一直做，即使要离开了，我也是在做。2个客工是这几年和他朝夕相处的人。This one extra money give, rice give, potato give, onion give, many things give us. Was very good. 我把他们当作我的家人嘛，你看他们怕你们谋杀我，他赶快在这边一直看着你们。他们把我当成是爸爸这样。或是割舍，或是封箱。麦全安已决定把自己也从这块土地上连根拔起。我已经一步一步走了。我先买了一间政府租屋，我从来没有住过政府租屋，我还是买了一间4房式的，本来是12月31号就要搬的，那么政府说给你多7个月，那么这个星期一他来，他说你要搬，他们也跟着听他讲了，不要紧啊。世间人就是这样，你再讲下去就是更伤心，不要再讲了。
讲的就伤心了。好。我相信就是这样了。到了5月，我就如果卖不掉，我们就开始把它砍，用电锯一颗一颗砍掉。我不想说那些以前跟我买1寸是1000块，那么现在我来卖人家1寸是10块，那些跟我买1000块的人就会，哎，这个老麦以前欺骗我们了。人要把它砍掉，我不要给人家骂我一个以前在欺骗人。我们6月就要开始砍了。我们如果是1天砍50棵，那么1个月就可以砍1500棵，2个月我就把它砍完。发展再发展，或许是小岛国的宿命。变迁再变迁，绿水铁路旁风景更换。